好。睡前不拉窗帘，强制自己起床。江江，我的早餐腐竹粉，美味，不用等。上午先发10份快递，剩下的明天再发吧，因为下午要出去。飞机盒基本都换成了这种可以拉链的盒子，感觉它比较结实，而且有点仪式感。处理一下订单信息。下个月想着去户外溜达一下，外面的天气实在是太热了，好想去爬山、漂流，还有看瀑布。又入了一遍骆驼的空中，真的特别的帅气。奶乎乎的远山蓝色真的好显白呀！它这个内胆跟外壳都是可以拆卸的，之后要是冬天去新疆的话也能用得上，比较实用。搭配同色系的帽子还有骑行裤，还挺清新减龄的耶。它这个面料也是防风、防水、防油渍的，下雨天出门拍照也不怕啦。而且它还做了很多贴心小细节设计，直接丰富穿搭感。它的版型也不显臃肿，特别的修饰上半身，活动起来也毫无束缚感。去户外拍照肯定很出片。开始串珠打包发货，此时的我已经有点感冒的征兆了。我现在穿的这一条还挺好看的，但是一直没有想到给它起什么名字，所以这一串的名字就叫做未命名。这一条真的特别好看，又润又透的，很夏天。无条光线的给你们拍一张也很好看。今天喷这一支，再混一点万能橙花香。我今天就打算穿海口 T， 刚好发现我4、5年前有一顶橙色的帽子，还挺搭的。但是我比较少戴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大一的时候戴这一个帽子，我的舍友说像导游，一旦带入这个设定就出不去了。万能不变的下半身穿搭。下午茶好去处，我经常出没的一家咖啡厅，明媚的阳光搭配着树景，真的很舒服。难得今天工作日，居然也有抹茶卷吃耶！今天也有抹茶卷，好香啊！老板又请我们吃了2个点心，然后蛋糕吃到一半又放回去重新拍照。又囤了2盒原矿，买了1盒怪味豆，打算玩女巫的毒药。买完凉茶之后，就去了一家朋友很想打卡的店。这一家的装修真的好有年代感啊，墙上还有很多录音带跟唱片，感觉在这里静静的听歌也很赞。他们点了一杯隐形游乐场，而我只能乖乖的喝凉茶。之后就来万象汇打卡陈奕迅的生日主题应援。不过我去的时候有点早，海口同款的巨型人偶都還沒有擺出來。過嚟睇新車啊，好睇車咯！睇車不鏽鋼，背包夾。這條褲咧，用背脊唱情歌。試解一下先。買新車啊？係啊，請食飯呢個。唉，討厭不回。用去邊啊，佩佩？帶你去兜風。假妹。晚上帶你們來吃一家本地人才知道的大排檔，據說這裡的炸雞也特別好食。這個人喉嚨痛還吃這些東西，好食過好一倍啊！冇原生嗰個雞翼，轉打麥當勞叫肯德基。係咪順德天花板？冇錯。夏至風。好。你粥又夠面，係嘛？係啦，4個人食咁多，梗係人就大意。Mimi 人啊，其實咧得個70飽咯。食完啲熱氣嘢隻，下去飲翻杯暖茶。血脈覺醒，好喝愛喝。吃飯口陳皮先，一回到家就立刻雷暴雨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視頻就到這裡結束嘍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